大家好，我是马克。本期是来自小林正树导演的《夺命剑》。幕府统治下的江户有264个领主，或称大明。这些封建领主统治着他们的藩国以及领地内的人民。本故事就发生在1725年其中的一个藩里。浸泡过水的草席被武士一三郎拦腰斩断。上级高桥对刀很满意，问前野是否也想一试。前野婉拒说，一三郎试过足矣。相比于试刀，高桥更想看看一三郎和前野的比试。藩里传言说，一三郎和前野更重视家族名誉，要是真比试，失败者会给家族带来损害。聪明，真聪明，高桥说。前野觉得一三郎对上级过于温顺了。一三郎笑笑，习惯了，入赘老婆家20年，算起来也有20年的惧内史了，早就习惯了。孩子们放声歌唱，期待玉柱节的到来。明天走访神社的祭典也要开始了。相比于神神鬼鬼，一三郎更爱孩子们的心，天真的温柔，天真的可贵。也许你想抱孙子了，秦野说。一三郎点头，但光想没用，一切都是老婆须贺做主。无事不登三宝殿，一三郎看到外祭大人的轿子，心里感到不安。须贺责骂道，肯定又跑去和前野鬼混，让外祭大人等这么久，你真是好大的胆子。果如一三郎所料，外祭大人并没有带来好消息。藩主驱逐了阿氏夫人，并将她许配给一三郎的长子于五郎。外祭一再强调，这是你们家莫大的荣耀。临走之前，外祭提醒一三郎，这是藩主的决定，我希望你明白我的意思。阿氏夫人为藩主生下菊千代，好好的怎么会被驱逐呢？徐贺告诉家里的三个男人，阿氏生了孩子后到温泉区休养，回来之后看到阿玉在伺候藩主，不但打了阿玉，还抓住藩主的衣服闹个不停。这样傲慢野蛮的女人，你们怎么能接受？次郎反驳母亲，这是主上的命令，我们必须谢恩接受。高桥也赶来道喜，真好真好，我们队的人被选中，这是至高无上的荣誉，不要声张，别人会以为你在炫耀。真不要脸，只顾着自己的面子和权力，前野说。一三郎的剑法奥义是敌进我退，敌再进我再退，直到退无可退，则如山洪奔涌。你从不主动出击，你耐心的等待，直到对手精疲力尽，或者说直到对手主动放弃。前野问一三郎，准备接受吗？还是践行你的剑法奥义？一三郎硬话软说，藩主的夫人我们家实在配不上，没有那个资格。外祭被激怒，质问一三郎，你这是抗旨，你可知后果如何？一直没说话的于五郎推开仪门说，尊敬的外祭大人，我愿意接受藩主的恩典。就这样，被藩主驱逐的女人阿氏被强硬塞到一三郎家。作为婆婆的须贺自然没有好脸，第一天就把丑话说在前头。不管你从前是谁，现在你已经嫁到武士家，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我希望你好好记住这件事。一三郎没说什么，但心里是担心的，敢打藩主的女人肯定是个狠角色。但令所有人都没想到的是，阿氏贤良淑德，温婉内秀，是个不可多得的好女子。于五郎私下告诉阿氏，母亲是个强硬派，说话难听你不要介意。父亲来到这个家20几年，一直默默忍受，其实父亲很认可你，只是表面上没法说。一三郎经过听到，心里感到不可言说的温暖。既然于五郎已经重婚，就是到了继承家族的时候了。一三郎递交退休请求，让位于长子于五郎。于五郎婚后过得很幸福，这让婚姻不幸的一三郎感到莫大欣慰。孩子们的人生阳光明媚，这20几年的忍让是值得的。一三郎告诉于五郎，这份工作的内容很简单，难在与人相处。实际工作下，工作只占1%，剩下的99%都是人际关系。正说着，阿氏送来米糕和热茶。这么贤良的女人怎么会动手打藩主呢？一三郎实在想不通。于五郎眼里噙满泪花，跟父亲说了阿氏的经历。那年阿氏19岁，一天外祭突然来访通报喜讯，阿氏得到主上垂爱，要去服侍藩主。阿氏是个倔脾气，哪里肯？况且阿氏有婚约在身，无论如何都不能答应。谁知道没过几天，定下婚约的三枝城家就来了消息，取消了婚约。阿氏不信，非要找三枝城问个清楚。三枝城闭门不见，他的母亲更是冷言相向。如此，阿氏便无可奈何，做了藩主的侍妾。那时阿氏就在心里暗自发誓，
要生下许多儿子，许多许多，这样其他的女孩就永远不需要知道这份痛苦。生下第一个儿子举千代后，到温泉去休养，回来时看到藩主身边的阿玉，阿氏气愤到顶点。这并非出自嫉妒，而是阿玉的脸上没有一丝矜持，她竟然那样高兴成为别人的情妇，骄傲的像只孔雀。更可气的当然还有藩主那肮脏龌龊的男人，阿氏一把拉住，左右开弓，打到手痛。感谢藩主对你的不满，才使我成为幸福的男人，我不可能找到比你更好的妻子，玉五郎说。受到丈夫如此尊重，阿氏感到前所未有的满足，她要斩断过去的记忆，一心做玉五郎的妻子。听完阿氏的经历，伊三郎严肃认真地说，善待阿氏，你是个幸福的男人。两年后，阿氏生下一个女儿，伊三郎取名小美。与此同时，一匹来自江户的快马飞驰而来，少主病逝，举千代成了藩主继承人。高桥听说后，早早来到伊三郎家，苦口劝说，赶快悄悄把阿氏送回去，别等上面来了命令再送，两者意义不同。于五郎那小子拒绝了我，作为一家之长，你肯定知道利害关系，高桥说。无意中听到高桥和父亲的谈话，阿氏内心煎熬，不知如何是好。既然伊三郎已经退休，于五郎自然是一家之主。和父亲短暂谈话后，于五郎告诉阿氏，父亲尊重我的决定，但一再提醒你对我们家非常重要，无论如何不能送走，我们应该尽其所能把你照顾得好，不用怕，我绝对不会让他们夺走你。高桥一而再再而三地劝说，要知道利害关系，藩主和小孩一样都是不可理喻的，哪能讲道理呢？伊三郎恳求，送来时是外界大人来通知，要回去自然也是外界大人来。高桥斥责道，那不是让人笑话吗？来不来都是一样的。阿氏到底要不要被送回去，家里也分成了两派，须贺和次郎是一派，主张牺牲阿氏维护家族，伊三郎和于五郎是一派，和什么家族比，阿氏更为重要。为了向伊三郎和于五郎施压，须贺将家族长老聚集到一起，你要自私的留下来，即便这会让家族灭亡也在所不惜吗？长老问。阿氏目光坚定地说，我要留下。长老变换表述方式，一再质问阿氏，可不管如何问，阿氏都坚定地说，我要留下。意识到说无可说，长老们气愤离开，将家族置于于五郎的对立面，这个未经风雨的男人承受不住了，流着泪请求阿氏回去。伊三郎沉默良久，责问于五郎，你那些亲戚有什么值得你烦恼的？家族又是个什么东西？你的立场呢？我的岳父欣赏我的剑术，让我入赘他家，除了剑术我一无所有，我努力拼搏奋斗了20年，忍让了20年，为了家族的荣誉，但今天为什么我如此固执？因为你们的爱情，你们的爱情感动了我，让我感到作为人真切地活着。伊三郎眼泛热泪，让两个孩子当面起誓绝对不会放弃对方。过了几日，次郎大白天回家，说哥哥在家老那里派他回来接嫂子过去谈点事情。次郎还嘱咐穿得漂亮些，不然会给家族丢面子的。阿氏心里有股难以言说的感觉，离开家时不时回头。等到于五郎下班回家，听到孩子哭个不停，这才知道阿氏被次郎骗去家老府。事已至此，于五郎别无他法，只能忍气吞声等着阿氏回来。阿氏本态度坚决，一再声明不会回去，但听到家老说这样啊，伊三郎父子只能切腹了，真是悲剧呢。阿氏瘫软倒地，直到第二天早上，家老府才来人，一个哺乳期女人奉命来喂养小婴儿。于五郎知道阿氏已被送走，呵斥女人离开，但孩子哭个不停，终究是要吃饭的。从这天开始，于五郎便请了病假，不再每天去报道。伊三郎感慨，抗争是无力的，到头来只是原地踏步，和藩主抗争最后只有自取灭亡。秦野告诉伊三郎，你的剑法奥义是敌进我退，再进再退，再进再退，但你并不会放弃。从法理上说，藩主并没有正式请他回去，实际上更像是绑架，他们绑走了一个家臣的妻子，如果江户幕府听说此事，甚或是其他大名，都有可能发酵成对松平藩主家致命的错误。我无法想象这样的结局，可你会允许他们就此结束？我可不这么想。马上又到玉柱节了，明天就是走访神社的祭典，家老和外祭格外开心，阿氏不仅被送回去，于五郎还答应写一封信呈上，这下法理上也名正言顺了。正聊着，
久未露面的于五郎前来报道，带了一封答应写的信。请愿书：阿市，我的长子于五郎之妻被非法绑架并强送回城，这是最残酷的暴政，是对法理和人性的践踏，天理难容。我们再次恳求立即将他送还，如若不然，汇金藩藩主松平在其领地内的暴政，还有其中仆走狗们所犯下的可耻罪行，将会闻名于日本的264个藩国。享保十二年十一月十八日，汇金藩藩士替原一三郎。报告呈上的同时，一三郎解散了家里的佣人，并将须贺和次郎送到亲戚家。负责喂养孩子的女人看到家里天翻地覆的，着实被吓到。一三郎告诉女人，这样就不会在血泊中滑倒了。另外，还请你帮个忙，煮些米饭，多煮些。事到如今，已经没有好言相劝的可能了。高桥带着圣旨来，命令一三郎父子切腹自杀。一三郎欣然应许，好，切腹当然可以，只是在这之前，我要三个人头：松平领主、家老以及外祭。高桥气疯了，但又没办法，他知道打不过一三郎。高桥虽气，但尚未失去理智。他知道自己打不过一三郎，但知道钱也可以与之一战。既然藩主的法律规定，家督的母亲不能是家臣之妻，那边关守卫怎么能做羽吏的工作呢？请藩主晋升我为羽吏，并追加俸禄至500担。钱也说，家老不再理会钱也，让高桥多带些人去。钱也提醒家老，一三郎是个无敌的剑客，你们带的人不管多少，都是给他试刀而已。次郎被家族和母亲施压，奉命来劝哥哥和父亲。一三郎知道这是父子最后一面了，不等次郎多说，便给倒了一碗酒。喝下这碗酒，你我父子缘分已尽，快些走吧。区区一个武士，拖了这么多天都没解决，藩主坐不住，亲自来到前线。要是被其他藩主知道，是致命的。天亮以前解决，藩主说。夜深了，走访神社的祭典结束，太鼓已经停了。正在此时，外祭大人来了，带着阿市，或者叫阿市夫人。外祭告诉阿市，只要你当面说明你已经切断和他们的关系，你不是什么于五郎妻子，你是藩主侍妾，他们就能免于一死。阿市沉默良久，坚定地说，我是于五郎之妻。话音未落，阿市主动求死。于五郎见状，忙上前解救。外祭趁机偷袭，拔刀砍杀于五郎。原本幸福恩爱的一对年轻人，就这么惨死在一三郎面前。退无可退的剑客终于爆发，不管外祭面前有多少名武士阻挡，皆是枉然。一三郎手起刀落，干脆直接，一刀夺命，更不消说。一三郎告诉小美，孩子，最后一眼看看你的父母，我们要昭告天下这无耻藩国的暴行。一三郎抱着小美徒步去江户，没走多远，就听到一阵沉闷的马蹄声。守卫边境线的前野挡住去路，两位无敌剑客终究迎来了不可避免的对战。前野本想将小美放到屋里避避风，但一群可恶的家伙在那里。一三郎将小美放到草丛里，看着前野说，孩子，我要是不回来，他也会成为你的养父，把你抚养成人的。前野沉思一阵说，一三郎，输给我，这样对小美最好。一三郎坚定道，不，我一定会赢，我一定会击败你，带小美到江户去。李立原上，苍风劲吹，两位知己到了不得不拔刀的时刻，没有花哨的多余动作，一来一往便决胜负。秦野笑着说，你有于五郎、阿市和小美三个人帮你，我没机会取胜，快些走，一定要到江户去。一声枪响，响彻云霄，一三郎的武士刀快不过无赖的火枪。带着一定要到江户去的决心，一三郎拼命搏杀，但终究徒劳。小美，你父母的故事再也没有人知道了，爷爷答应你的事做不到了，对不起，但记住我的一句话，你长大以后做一个你母亲那样的女子，嫁一个你父亲那样的男子，一定要这么做。尾巴，关于1962年的切腹，小林导演在一次接受小田正浩采访时说，当时黑泽明在拍用心棒和春三十郎，所以我想做不一样的东西，从某种意义上说我在和他竞争。后来木下惠介常说，我当时就是在和他竞争。结果是显而易见的，类似的题材小林拍出了完全不同的风格，精致又凌厉。时间来到1967年，黑泽明和二十世纪福克斯合作拍摄电影《虎虎虎》，仅正式开拍约20天就问题不断，最后福克斯以黑泽明神经衰弱为由解除了他的导演职务。这部67年上映的《夺命剑》缺少了62年的精致和凌厉，
我想大概和没有对手不无关系。相比于片中武士的一下犯上，我的关注点却在一三郎的好友浅野身上，某种程度说是浅野在推动故事发展。一三郎开篇第一次拔刀，浅野说，你对你的上级过于温顺了。得知一三郎要让儿子娶阿氏时，浅野说，你的剑法奥义是抵进我退，再进再退，直到退无可退，则如山洪奔涌。于五郎娶了阿氏之后，两人又见面瞎聊。一三郎准备退休了，反省这一生的所作所为尽都不像自己做的。等到阿氏被送回城，浅野又来了，你的剑法奥义是抵进我退，再进再退，再进再退，但你并不会放弃。不仅如此，浅野还给支招，藩主并没有正式请他回去，更像是强迫，实际上更像是绑架。他们绑走了一个家臣的妻子，如果江户幕府听说此事，甚或是其他大名，都有可能发酵成对松平领主家致命的错误。我无法想象这样的结局，可你会允许他们这样结束？我可不这么想。再下一次见面就是边境大门口的决战。一三郎忍辱负重二十年，最后有感于孩子们的爱情，付出生命的代价要真真切切活一回。表面上看是这样，但为何总有奇怪的味道呢？这有点像劝同事离职，老板真是个王八蛋，又让你加班，换我可不干。老板真不是人，说好的给你升职，现在连影子都没有，我都替你不值。你的能力远不止如此，在这里发挥不出来，真是可惜。等你被同事说动，真的递交辞职报告，劝你离职的同事反而恪尽职守。离职单要老板签字的，否则我可不能给你盖章。对那些心神扼杀的客户防之又防，没想到敌人不在远方。所谓的夺命剑，夺命的并不是剑，而是毫无防备的耳边风啊。